我是公安列车长到112年了。112年，10月7号，高雄捷运左营站，左营。是9:07，左快热室，然后列车进站。下班车2分钟后到达，七分。快车是待会有列车进站了，7:07，12月7号，还有1分钟到达。啊，对，这边。我是公安列车长的812，10月7号，高雄捷运左营站，左营高铁站，19:38，出发车是在1分钟有列车到达。有列车进来，那声音我听到。只能说这是真的，如果不是1500，我也可能不会来高雄。毕竟高雄比较喜欢玩的慢一点。列车进站吗？哦，来，这边。列车进站。有列车进站。开往小港，土小港的高运量系统钢轨时间，闪亮一边左。车号是1155。开往小港。啊，谢谢观众再见，19:40，12月7号，两位再见，拜拜。关闭车门。啊，就这样，拜拜。